家好，我是胜利乐村安庆分公司江大伟。2019年7月份开始，万华的安装人员进入安庆基地开始安装设备。在此，万华的各位员工都表现出了极大的一个敬业，非常感谢万华的各位领导和同事。目前我们已经有20万只鸡已经上笼，正在使用。万华的设备质量各个方面都比较突出，在售后方面人员也比较敬业。在此祝愿万华在以后的发展过程中越来越好。